这地上的都是老前辈呀！我去，你们看，我放大以后，你们能不能看清？各位老前辈，打扰了啊，冒犯了。本来我都已经收拾好新装要走了，然后我发现，在这个的后边还有一个楼呢。然后刚好我在这里发现了那个入口了，看这边有个楼梯。我寻思，既然来都来了，那咱们就给他一次搞完了的吧。我带大家过去探索一下去啊！哇，这个入口还挺隐蔽的，一般人还真不容易发现哦。这边是一个走廊，我去，看这个走廊阴阴森森。这边挂了一个小灯笼。哇，这个台阶都生锈了，看这台阶。你看上来了吧？我还以为就那么大呢，搞了半天，我去，这边还着火了，怎么这么黑呀？哦，这个屋子怎么这么，地上怎么这么一片白花花的呢？哇，看这墙壁，这里边发生过啥呀？哇，这地上的都是老前辈呀！我去，你们看，粗略看的话是墙壁上的那个灰，但是灰的底下就是老前。哎呀，我去，怎么都洒在地上了？看到没有？我放大以后，你们能不能看清楚细节？这种大块的是墙壁上掉下来的，然后这种小的还有这种黑色的这种，绝对是老前辈呀！我去，前面更多，看到没有？哇，我都不敢走了，因为我怕再走下去，我怕那个踩到老前辈。哇，这边都摞起来了，这一大片。我知道很多人应该会跟我争辩一下，说这是墙壁上的灰啥的。说实话，我倒宁愿这是墙壁上的灰，我也不希望是老前辈。但是事实胜于雄辩的，各位老前辈打扰了啊，冒犯了。这里边这个楼绝对是，我去，谁呀？哇，吓我一跳！看这边还放着一个大盒子呢。刚才好像是这个门，是这个门吗？没有门呀？难道是这里？有人吗？有人没得？诶，我去，有人没有？什么情况？我这还一直放大着呢，我去。来，咱们进去看一看去啊！一镜到底，给大家搂一搂啊！你好，你好，先给你们看看啊，没有什么东西的啊，一镜到底看一看。这边啥也没有，谁呀？看看门后边，我有个电脑，发霉了都。这屋子里边啥也没有啊，不过这有一堆大盒子倒是真的。你说就咱们这种视频，有的时候你赶上个异响什么的，赶上一个什么风吹草动的，那不管是有异响也好，有啥也好，其实在户外探索的这个过程中，其实是很常见的。虽然说咱们的解说不是特别好，虽然说咱们不火，咱也不是什么大网红，但是我个人觉得保持这种风格还是可以的。但是我发现，只要咱们视频里边出现一点风吹草动的话，就有人说我装神弄鬼，而且真的就那种评论区里边说我装神弄鬼的，真的是我看到之后真的是好生气呀！哪怕你说我丑都行。哎，真的是像刚才那个东西，我这中在这里边就我一个人，我也带你们大家去看了。你说这声音是咋回事啊？你要按照科学的讲的话，那可能就是一股风；你要是按照那个玄学的话，那就不好说了吧。反正咱们得相信科学吧。哇，这里有好多鞋呀！我去，这鞋都是新的。塞，看这鞋子，什么金万利，这牌子没听过呀。鞋子太小了，穿不进去。这边还有袜子，这么多的盒子，都是新的。看这袜子都一箱一箱的。哦，这是个电视还是投影仪啥的呀？电视。
这里边的盒子更多呀，看这大盒子都挪成山了，我去，崭新的这么多。像这种单个包装的这种盒子应该是比较贵的，像这种一个大箱子不是装好几个的，应该是便宜的吧？这是个什么？这是个化妆盒，我估计这应该是给那个化妆的吧。小盒子挺漂亮，这里边的盒子多不多？刚才我以为已经很多了，这里边的盒子更多呀，几乎把整个房间都堆满了。这写的什么腰花6只，咱也闹不清啥意思。这有崭新的大盒子，马蒂的金元宝呀。在快到保安室的时候，在这边又看到了一个，我看这样子应该都是那个什么灵堂之类的。看这边，看样子应该都是灵堂。这边也是大盒子啊，但是这边更有感觉呀。这边的落叶，还加上马蒂的这个纸，加上前面的这个大盒子，氛围一下加了不少哦。这还有个大音响呢。哎呀妈呀，这都着过火呀！咱们评论区里边曾经有个兄弟说，当心情不好或者说想不开一件事的时候，就来翻一下我的视频。他说能从我探的终点站里边，他能寻找到一丝丝的人生感悟。其实我也觉得，每次来这种地方，我的心境都会有不同的感悟什么的。这里边放的全是变压器哦。哇，那个风扇居然还在转，你们看到没有？哦，这是什么原理啊？好神奇哦！地上这大盒子盖也是随意的在地上扔着。这边居然还有一辆摩托车呢，车轱辘没气了，估计是淘汰下来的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次真拍完了。本来计划拍1集的，结果一不小心水了2集。然后，哇，你看到只猫，我去，嘿，喵，咪咪兄弟，还在看我，一只黑猫。猫来这种地方干啥呀？哎呀，我刚才说哪来着？本来计划拍1集呢，结果一不小心水了两集出来。然后，但是现在应该是真没有别的地方了，该走的全走了。夜探的视频我打算过2天再放出来，或者说今天晚上探完再说吧。好了，下期见，我朋友们，拜拜。